Hello，大家好，这里呢是魏老师给大家讲故事。今天来讲一下蒋介石的第一次下野。就是蒋介石呢，他在国民党历史上总共有过三次下野，那么分别是哪三次你知道吗？那么第一次就是在北伐的过程中下野的，第二次呢是在北伐胜利之后下野的，那么第三次呢是在国民党在跟我党的这个解放战争中失败之后下野的，总共就这三次。那么这三次下野有什么共同的特征呢？首先我来给大家讲一下，就共同特征就是每次下野蒋介石呢怎么说，他并不是说完全是被逼无奈的，他呢只不过是把一个下野呢当做一个策略，叫做以退为进的策略。总的来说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他并不是真正的心甘情愿，就是说他失去这个职位失去这个权力，他只不过呢是说他先下野来抵消一下国民党内对他的一片反对声。那么等这个反对的声浪过去之后呢，由于他始终手里捏着什么呢，捏着军队和钱袋子，那么国民党内的这帮人自己搞来搞去，结果呢他们拎不起这个国民党之后，没有办法又重新请他回来这就是其实呢蒋介石三次下野周而复始的一个结果那么首先来说一下第一次下野。第一次是怎么个情况他就下野了呢？第一次是这样子，他在北伐的过程中呢，自认为自己兵强马壮，越来越壮大了。兵强马壮的这个壮大是什么意思？第一是部队越来越多，就是他从广州出发呢，一路打到哪儿？打到上海之后，他们占领了江西占领了哪儿？湖南、湖北以及江浙这一带。那么占领了这么多地方之后，首先呢他把像原来吴佩孚、孙传芳的部队整编之后呢，变成了他自己的部队，这是第一军队的人数增加。那么第二，就之前他北伐呢依靠的是苏联的这个经济援助，包括军火援助。那么等他占领了这么多省份之后，你要知道一个部队的军饷主要来自于哪，当地的税收。那么你占领的城市或者土地越多，你就能收来越多的税那么首先来说的话，他的部队人数问题他解决了，那么收入问题他也解决了。那么在占领这些地方之后呢，你像武汉的汉阳兵工厂，包括各地的这种兵工厂，他自己也有了一部分这个什么呢，生产武器弹药的这个能力。再加上什么呢，占领了江浙之后呢，那么这些江浙的这些像余恰清为首的这些江浙财团给予他大力的一个经济上的支持。那么这个时候的蒋介石就认为他已经天时地利人和，就是要人有人，要钱有钱，打仗无非就是打人跟打钱嘛。那他这两条都有了，所以他就想着要造反。他要造谁的反？他要造各方面的反首先来说他要造共产党的反，因为共产党跟他在北伐的时候是朋友，咱们朋友一起打北洋军阀。那么等北伐占领了很多地盘之后呢，蒋介石想独通这个胜利的果实，把朋友给杀死，杀死之后不就是胜利果实就是他的了吗？所以呢他开始清共，屠杀共产党，这是第一。第二，他还要清党。清党是什么意思？他除了屠杀我共产党之外，他还屠杀国民党左派。那么当时国民党左派呢就是蒋介石的顶头上司汪精卫，他也是以左派的面貌出现的，所以呢他还反汪，就是他这时候呢自大到自狂到什么呢，要反共反国民党还要反苏，他叫三反，三个都反。那么汪精卫呢首先给做出回应，就是剥夺了他的一个什么呢，国民党党员，就是连党员都不让他当，开除了，把他开除出国民党，还有剥夺了他国民革命军总司令的这个职位。但这个时候呢蒋介石已经羽翼丰满了，不是说你想开除就能开除得掉的，也不是说你想把他免职就能免得掉的。所以呢蒋介石一不做二不休，干脆在南京自己重新成立了一个国民党国民政府，然后呢跟汪精卫来对抗。那么这是汪精卫对蒋介石的一个背叛之后的一个反应。那么作为我党对蒋介石包括对将来这个汪精卫背叛之后的一个反应，就是发动了八一南昌起义，我党建立自己的军队来打谁呢，打蒋介石和汪精卫。那么这个呢是后话，因为今天主要讲的是蒋介石的一个下野。那么蒋介石这个时候呢自信心满满，总以为他现在已经大权在握，有了军队那么他应该就是名正言顺可以当国民党老大了。但是他想错了，为什么？
因为国民党呢，它是一个党，它不是一个帮派组织。你要是一个帮派组织的话，那我谁的人多谁当老大。国民党呢，它是有纲领的。孙中山创立这个国民党的时候，它是有纲领的。最早的纲领是什么？旧三民主义，驱除鞑虏，恢复中华，创立合众政府。那么新三民主义是联俄联共，要扶助农工。那么在国民党内，包括在蒋介石这个系统内，他不是蒋介石一个人说了算，有那么多的革命党的老人，比如说在蒋介石阵营里面有谁呢？胡汉民，孙中山的学生，05年参加革命的，同盟会的早期会员，包括一大批党内的人士。那么你蒋介石对你军事实力是达到你这个自立门户的目标要求了，但是你得有一个人背书。要把你呢说成一个名正言顺的孙中山的继承人，那你这个位置才坐得稳。那么如果你只是个军政府，你抢来的这个位置的话，你是坐不稳的。那么蒋介石没料到的是这一个，虽然呢他邀请了胡汉民来给他背书嘛，就说是哎呀，孙中山是继承了蒋介石，说蒋介石是继承了孙中山的衣钵呀，是名正言顺的政府啊，但是有很多人是不认的，包括当时支持蒋介石的李宗仁、白崇禧。那么李宗仁、白崇禧啊，那么他跟蒋介石呢，是一半合作，一半对立。怎么说？就是说面和心不和，主要是跟蒋介石看有多少的共同利益。那么等自己的利益要大于蒋介石的利益的话，那么李宗仁、白崇禧会无情的背叛蒋介石。那么事实上，蒋介石第一次下野，罪魁祸首，直接原因就是李宗仁、白崇禧。因为呢，这个南京国民政府啊，其实呢，蒋介石怎么说？他占是大股东，占60%，胡汉民呢是小股东，占10%，那么剩下的就是谁呢？李宗仁、白崇禧，他们占了30%的股份。为什么？就当时啊，南京政府的这个军队的支撑呢是，第一是黄埔军，就是国民革命军第一军，蒋介石的嫡系部队。那么蒋介石作为黄埔军校的校长，他带出来的这个黄埔学生军呢，肯定是听他的，支持他的，这个没得说。那么当时在南京政府里面支持蒋介石的还有谁呢？李宗仁的国民革命军第七军，大家不要小看第七军，第七军呢，它是一支独立的部队，第七军的这个军饷呢是广西自给自足的。那么你像北伐的时候总共多少呢？一开始7个军，前6个军都是孙中山啊，就是靠广东的财政，孙中山给发工资的，孙中山以个人名义借款，包括苏联的援助由孙中山国民政府统一给发。只有广东的广西的李宗仁，他是自己给自己发工资的，所以呢，广西的这支部队，那就是完全听命于谁？李宗仁、白崇禧。那么在当时，蒋介石的南京政府跟谁呢？武汉的汪精卫政府对立的时候呢，当时李宗仁、白崇禧的意见就是，两个政府合流，就是大家合并在一块儿，不要互相闹矛盾，不要互相打，不要咱们亲兄弟打仗，为什么？因为当时支持汪精卫的有谁？唐生智和张发奎，这个时候呢，汪精卫已经停止北伐了，叫部队停下来，咱们先去打，先收拾蒋介石，把蒋介石收拾完了，咱们再往北打北伐。那么当时唐生智率10万大军压到南京，所以呢，这个时候的谁呢？就是李宗仁、白崇禧，一面去找汪精卫讲和，一面呢布置军队跟唐生智作战。那么跟汪精卫讲和的结果呢？李宗仁是要求汪精卫，你来哪儿呢？你来南京，你来当主席，你来当国民政府一把手，让谁呢？胡汉民滚蛋，让蒋介石还是当什么呢？国民革命军总司令。但是汪精卫说了，蒋介石这个叛徒，他历史上背叛过我一次，因为汪精卫第一次下台都是蒋介石搞鬼把他给弄下台的，所以说这一次。蒋介石第二次背叛谁呢？汪精卫。那汪精卫绝对不放过蒋介石，就是如果蒋介石不滚蛋，蒋介石不走，我就不去南京。咱们合作的基础是让蒋介石走。那么这样子一来的话，汪精卫那个谁，李宗仁就回到南京开军事会议的时候，直接联合了谁？第一军军长白崇禧给蒋介石施压。因为呢，黄埔军校学生军呢是蒋介石的嫡系部队，但是呢，军长是何应钦。何应钦当时呢是怎么说？黄埔学生军里面的相当于是二把手，为什么？他是黄埔军校的总教官。那么这些黄埔学生军既是蒋介石的学生，也是何应钦的学生。
那么何应钦呢，对于掌握黄埔学生军还是有一定的把握的。那么再加上什么呢，李宗仁的第七军。那么李宗仁拉拢了何应钦之后呢，在军事会议上就弹劾蒋介石说，蒋介石你滚蛋，你走，蒋介石你走啊，我们呢想让你去休息休息。那么蒋介石明白什么意思，休息，什么叫休息，就让他滚蛋的意思，就是军队你跟我放下，我们来管，你自己去出国考察吧，或者你去休息下野都行。那么蒋介石这个时候还不服气，心想你李宗仁凭借的你说话这么硬气，不就凭借你第七军吗，你第七军也没什么了不起，我手下有黄埔军，我有第一军，第一军如果打你第七军没问题。结果就转身对何应钦第一军军长说，何应钦你怎么看，何应钦说，我同意李宗仁说法，你去休息休息。那这样子一来，蒋介石一看麻烦了，部队他掌握不住了，他手下的第一军被何应钦拉着跟了李宗仁第七军，那这回就很麻烦。那么作为一个靠军事政变上来的一个领导人，他一旦没有了军队的话，他在党内立马就没有话语权，所以呢他就被逼无奈，